主上，主上，这是什么东西？发生什么了？我把他杀了。什么？我把他杀掉了。主上，你就算是为了帮民意，你也要保护好你自己啊！我没事，夫人，你不用担心我，我现在很好。来，主上，你3番5次为了帮民意对付穆启柏，恐怕已经变成他的眼中钉了。穆启柏要对付的不止我一个人，敌人的敌人便是朋友。既然如此，我便去帮帮这位朋友吧。司叛堂上报说，韩风君绑架了明义仙子，还动了私刑，可是真的？本君是探查得知，明义身负灵脉，季伯载窝藏包庇，本君自然要查个清楚。明义仙子有灵脉不假，但包庇她的人不是季伯载，是我。我早就想让她为寿华叛宫效力了。胡闹！仙子身负灵脉，本就视为不祥。你居然让他进寿华叛宫，这可笑的规矩早该破一破了。本公主择日就以寿华叛宫尊者的身份下令，凡极星渊境内有灵脉的仙子，无需躲藏，都可参选斗者。叔父与其关注一个仙子有灵脉这等小事，倒不如交代一下，在这件事情当中出现一具焦骨，那死人为何来自逐水灵州啊？他死了？他是谁？不论他是谁，都轮不到你来质询本君。那具逐水灵州的焦骨，我查不到也无妨。但叔父不妨想想，今日之事，司叛堂为何这么快上报于我？叔父，极星渊已经不是你能一手遮天的了。叔父如今越来越猖狂了，竟敢与逐水灵州都有瓜葛。公主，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办？如今司叛堂不会再为韩风君所用，我们不能直接问罪吗？叔父就算进不如昔，要想动他也没那么容易。如今唯有唤醒夫君了。不管用什么方式，我看你根本就不了解你家主上，他根本就不会不管民意。吵死了！主上昨晚带着你家主子的未婚夫人去泡汤取暖疗伤，你有空在这儿多嘴，还不如去盯着点，免得你家主子头冒绿光。我才懒得管呢，冒绿光的又不是我。谢谢啊。虽然你平时对我们有敌意，但是明知有危险还陪我去龙礼台救人，你人还蛮好的。关键时刻挺讲义气。你去了，万一被抓，扛不住严刑拷打，说出无归海什么秘密，那时主上才会真的有麻烦。况且
主上助你妖极离时，是明义仙子帮了我们，所以这么算，我得还他一次。那要按你这么说，你帮我打了孙辽，我也得还你一个人情。不许。这样吧，我答应你3个要求。不需要，别自作主张。这样，第一个要求就是我陪你钓鱼。我看是你自己想钓鱼吧。还有，不许偷吃我晒的小鱼干。行，就当第2个要求了。这么敷衍？哼，也行啊。那鱼干你来买。哎，我刚才去给蛇师傅写了飞书，让他仔细研究研究勾魂摄魄之法到底能不能压制住离恨天。你这次动用灵脉，竟是未被反噬。有劳你替我操心这些。这么客气，你怎么了？明夜，即使你再喜欢他，也不要动摇。你的命只有一条。是啊，人若死了，爱与不爱又有什么意义呢？等我真的偷到了黄粱梦，他就会以为我一直都在骗他，肯定恨透我了，那就结束了。他一贯凉薄果断的，应该没多久就把我忘了。会忘的。你自己为什么爱为什么愿褪去盔甲忘了自由这样倔强的我被爱情有你才懂得师父，经历了这么多事，我似乎已经不在意他的过去种种。他究竟是什么身份，对我来说也已经不重要了。只要我确定他是真心在乎我，就够了。无论未来如何，我信他。主上虽成功炼化妖元，但还是受到了妖元的侵蚀。主上一定要注意身体啊！别担心，我心里有数。孙辽啊，本来你们极星渊是一点机会都没有的。若不是陈渊萦绕瘴气，正适合孵化妖兽，父君也不会把这么重要的事情交给寒风君。如今妖兽军没了，
我好好的一个兄长，也这么不清不楚的死在了吉星渊，你们这差事办的，我怎么向父君交代啊？二殿下，二殿下，这事还请您代为隐瞒。您看，逐水神君那么多儿子，不死伤几个，怎么能看到您呢？您说是不是啊？我敬兄友弟恭，都是被你们这样的贱坯子挑唆坏了。反正妖兽被季伯载炼化了，你竟也该覆灭了。就先从你开始吧。二殿下饶命，饶命！其实韩风君还留了一手，他私藏了这尚未成型的妖兽。大哥久久未回逐水灵州，父君让我来看看什么情况。谁知道，大哥竟是死了。哎呦喂，什么破茶！哎，不过此事也简单，我只需要回去说，是为了养成妖兽君。大哥牺牲自我，怎想耗尽灵力，最终决定主动献祭，多感人呐！这传回去，还能成为一段佳话呢，正好也解了韩风君的窘迫之境。承蒙二殿下好意，但是我没有听懂。妖兽已经被季伯载炼化了，消失于世间，我们怎么做，才能给逐水神君交代啊？都这个时候了，韩风君还要扯谎？孙辽都交代了，听好了，把你私藏的那只妖兽交出来，这样我才能在父君面前替你遮掩遮掩。二殿下，是你听好了，现在东西在我手上，求人得说请。请？你知道本君手上的东西要怎么用吗？啊？如果你肯配合本君，把一切推到那个不会说话的死人身上，将来本君大业得成，吉星渊的一切，还算是你二殿下的功绩。那你最好尽快，父君可没有我这样的耐心。请呢？那就请你尽快。姐姐，你身体怎么样了？我已无大碍，多谢司徒仙君关心。就是我很好奇，仙君你是怎么知道这么快的？天机公主他们都来了，我只恨自己不能更快。啊，结界边上不是发现了一具无法辨别的尸骸吗？司办堂查验过了，暂且无法确认他的身份。啊，那个尸体的手腕可有伤？我虽没见到那人长相，但是我看到他手腕上有被划伤的。有的，倒是有的。是吧？嗯。可我听说，那个尸体都被法术烧成一具焦骨。司徒仙君，你又是怎么看出他手腕上有伤的？哦，可能……姐姐，
我不杀他，他就杀你了。姐姐到底还是在意我的。齐轩辕以后有灵脉的女子都不用中引魂钉了，太好了！以后是不是就有女斗者了？公主真有魄力。殿下，我要这个。好，谢谢。张台，你被伤成那样，现在真的没事了？哎，你放心，天机公主给我治了伤，你让你那个弟弟27给我送的药，我也喝了，现下这身子比之前还硬朗呢。别担心了。殿下，再要一个这个。好，都是我连累你，谢谢。你要出什么大事，我真的……你不准那么说。哎，对了，你看今日我跟平时有什么不一样？画了海棠红的腮红，还有远山黛的眉毛，都不是。你看我能用灵脉了。受伤之后，天际公主命人给我治伤，竟然发现了我的引魂钉。他们问我想不想拔除，我当然愿意了。所以现在我也是有灵脉的人了。虽然已经不能再突破什么境界，但好歹修为也精益了不少，以后做簪子就更能得心应手了。你拔那引魂钉可疼了吧？啊！幸好你现在能做自己喜欢做的事了。好啦，你也看过我了，就快回去吧。季仙君都等你半天了。你们这到底是怎么了？哎，好姐姐，你别问我了，我不想说又不想骗你的。其实我早就知道你有许多秘密，我也不想问你，但我看得出来，季仙君很喜欢你，他对你挺好的。当然这不重要啊，重要的是你怎么想的。其实你也喜欢他。是啊，我没想到我还是喜欢上他了，但终究是不长久的。可是明义，你知道吗？在这世上，欢愉一时都是难得的，就算日后离散，难道今世你见到他就不会满心欢喜吗？店家，这个帮我包一下。好。看来你是不愿意了。无妨，本君不强人所难。毕竟你不去做，本君也还有其他方法可以办到。可等事成之后，我仍告诉所有人，是你动的手呢。韩风君说笑了，手下乃一介医仙，能力低微。韩风君要传播这样的故事，怕是无人会信的。怎么会？这才应该更可信吧？
能力低微，所以卑躬折节，择主而事。终有一日，你对神君动了手，纳了投名状。这一切听着多么合理呀！既然最后横竖都是医仙动的手，那这偌大的功劳，你是领还是不领？严贤君，公主有请。严贤君，请吧。公主，公主今日唤我前来，所为何事？本公主身体不适，所以想请严仙君来诊脉。公主面色如常，如何就身体不适了？梦魇，梦到你杀了我父君，所以心神不宁。脉急而弦，不似梦魇虚弱。公主似是紧张。我紧张什么？我看严仙君倒是有点紧张。公主只是想戏弄在下我。你可以走了。夫君。
还给我。你说什么？我听不明白。公主就算此刻想装糊涂，我也可以禀告韩风君。那公主想要做的，就都不会成。那你可以去告诉叔父，我的说法会是你主动给我的。你猜，子夜时分，你从我的玉兔殿出去，刚好我又衣衫不整，他会信谁？公主，你知道你在做什么吗？你以为我不敢吗？我只是思念夫君，有错吗？东西我会物归原主的，谁也不会知道发生了什么。你就帮我一次，就一次，好吗，燕哥哥？为什么？你为什么这样？我这么信任你，你明明知道是我叔父下的狠手，才让我夫君昏迷的。现在他让你去负责夫君的脉安，不就是让你去盯着他，不让他轻易醒来？我知道，现在大半个吉星园都是叔父的人，因为叔父可以给他们近身，直接保他们太平无虞。可那是他们怎么想我不在乎？但是你不能这样，你为什么这样？你不能这样。那我只求你一件事，叔父有朝一日一定会要我夫君的命。反正到了那天，你帮我保住夫君的命，可不可以，燕哥哥？我求求你了，燕哥哥。公主，你太看得起我了。韩风君命我做君上的医师，他若要决定君上的生死，我又有什么资格可以忤逆他的意思？我从来没想过你会是这样的人，卑鄙无耻，趋利附势，你真可怜。好嘞，香喷喷的，来，小麦拿到那边桌去啊。哥哥，你点的葱油饼好了，请慢用。
你眼里只有哥哥啊？哈哈，姐姐长高了，去忙吧，去吧。你炼化妖元之后，穆七百一直按兵不动，我怀疑他是在酝酿些什么。不急，他在暗，但我们未必在明。我已让不朽时刻盯着穆七百，他的行动迟早会浮出水面。嗯。仙君说是带我来查疗异事，我倒觉得像是借口。是吗？其实那天晚上我是受了勾魂摄魄的影响，我说了些不该说的话。不是说好了谈正事吗？不然倒真像是我在找借口了。嗯。夫君，你醒了。怎么还熟了？明明梦里，我老是抓到你偷吃它。哪有？仙君，你在炼化妖元之时吃了不少苦，那妖兽想必也在影响着仙君吧？他们一直在试图蛊惑我，想让我接纳他们的力量。妖兽确实有诱惑。不管是穆奇百还是别境，都不可能放弃这份力量。若非意志足够坚定，否则肯定会被妖元所影响。还好是你，还好是我，你就这么信我啊？季仙君，神君有请。参见神君。本君忽然召见，你似乎并不意外。自然，我一直等的，便是今日。天机不知用了什么法子解了本君身上的病症。公主定是感知形势危机，担忧君上即将遭难。遭难？你是说寒风君吗？君上昏睡期间，寒风君的心思亦无人不知。想必神君已听闻我炼化妖元一事，也早已感知到寒风君的所作所为。那您现在是否意识到，驱客除弊已是势在必行了？望神君狠心断腕。婉儿是本君唯一的弟弟，
我当然知道他想要什么。他耐不住性子，时有动作，甚至安排医仙在本君身边，这些本君都看在眼里。但是我一想到他曾经只是我那个不识心术的幼弟，我就狠不下心来。但未曾想到他会如此利欲熏心，勾结逐水灵舟，豢养妖兽，置刘景安危于不顾。你为吉星渊付出良多，本君敏感于心，但是妖兽军事关六境，凶险非常，你却独自背负，不肯上报，当思及后果。吉星渊半数跟随韩风君，吉贤君这样做也是怕走漏风声。更何况，正是因为父君早年对叔父放任做大，才有了如今局面。这样行事的吉星宫，自然难得吉贤君信任。女儿从小就在心里起誓，要尽我所能阻止叔父再伤害你。如今谁也不知叔父下一步要做什么，所以无论父君有多么不忍心，女儿都请求你，以吉星渊大局为重，即刻捉拿叔父。我也想请求季贤君，再信任我们一次，与我们一起守护吉星渊。吉星宫的确不值得信任，但也不是所有在位者都会受权柄奴役。为了刘景生灵，我愿意尽可能联合所有人，但木七柏背后还有逐水灵舟，只凭我们势单力孤，难以与之抗衡。恳请神君站在吉星渊生灵这边，下令捉拿木七柏。女儿恳请父君即刻捉拿叔父。兄长身体尚未康复，应该好好休息啊。有事的话，找人去传达一下就好了。本君近日听到很多骇人的传闻，多半是关于你的。既然我身体已无大碍，我想听你亲口对我坦白。什么传闻？不说穿，是因为你是我的手足至亲。如果你还执意隐瞒妖兽军一事，那我只能别无选择了。这是谁捏造的谣言？子虚乌有，无稽之谈。兄长，难道你要听信外人所言，去怀疑自己的胞弟吗？七柏，你到底是何时变成这般的？哪般？你自幼体弱，从小便温厚体贴。我们兄弟以前一起修炼时，你那么善良，宁可自己受伤，也不愿意伤及别人。不愿？好一个不愿呢！我是不能啊，哥哥。但凡我要能更强壮一点，何至于总是落败？但凡我的兄长能再果敢一些，何至于总被那些老家伙们处处掣肘，无法肃清腐朽？但凡我们的神君能再决绝一些，吉星渊何至于连续沦为下三境？而哪怕到了此刻，我这个无能的兄长，居然还在称赞温厚、善良、仁慈，你根本不配坐在这个位置上。哥哥，吉星渊不会毁在妖兽军手里，只会毁在你这样的人手里。
曹宇死了，龙里台出现无名教师的事情已经被许多人所知晓，逐水神君定会追查到底。主上切记，定不能被发现。放心，不会被发现的。在外看来，穆启柏才是与朝宇最后见面的人。嫁祸给他，再合适不过。况且妖兽已经被季伯彩炼化，穆启柏没有了利用价值，他们不会放过他的。今日，吉星神君扣押了穆启柏。今日？是啊，尚未通传。看来这局棋，终是季伯载更胜一筹。怎么会这般容易？当天空的云波流向我，侵蚀我的魂魄，直到软弱。骗自己爱一次就足够，就算最没有真心的许诺。从星空到你心中有泪滴答，要多久？而你给我的温柔全都是爱的赌咒，喝下了我的痛，只换你的自由。爱的拥有，宁愿与谁放手？在深渊背后挣扎许久，我想问天空，愿这一生跪下，总是为你破碎又如何？命运从来没有错，太阳也终将会坠落。我拼命抵抗所有的荒谬。从星空到你心中有泪滴答，要多久？而你给我的温柔全都是爱的赌咒，我喝下了我的痛，去换你的自由。而你的拥有，宁愿一次放手。